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喜欢我的视频，那就关注我吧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不花钱的咳嗽小妙招，第二天就好了，比吃药还管用。这是我亲身经历过的，分享给你也试试吧，说不定就好了呢。我是先流鼻涕，然后每天晚上都咳得没有办法睡觉，早上起床后鼻子也不通，喉咙里面还有很多的痰液，怎么咳都咳不完，感觉把肺都要咳出来了，咳得胸口痛，喘气也喘不顺畅，喉咙也一直的痒痒的，一躺下就咳，咳得没法入睡。这种痛苦只有咳过的人才能体会，真的非常的折磨人，咳得头都晕，看医生也输液了，药也吃了，就是不见好。这个方法是我的奶奶给我说的，老一辈的人还是比较智慧的，老方法一次就见效，特别的神奇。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块的老姜，先把生姜处理干净。生姜它不仅是厨房中重要的调味料，它也是中医药中重要的中药材。生姜不仅能够散寒生热，治疗风寒感冒，对于咽痒、咳嗽和持续性久咳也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生姜和它搭配在一起，能够快速缓解咳嗽，让你一夜好眠。生姜具有很强的辛辣味和温性，能够有效的散发风寒、化痰、止咳，尤其是对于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、咽干、咽痒、喉咙有黄色的脓痰，生姜更是有显著的治疗作用。生姜怎么吃才能快速见效呢？那么今天这个视频您一定要认真的看完。生姜的话，我们要选用老姜，千万不要去皮，我们只需要用刷子把生姜表面的泥巴给它刷洗干净，再用清水给它冲洗干净，然后切成片。生姜它还能够预防感冒和预防咳嗽，平时天气转凉，尤其是老人，我们可以在早上放上2片在杯子里，用开水泡着喝，有助于增强身体免疫力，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。特别是年纪大了，一旦感冒咳嗽，特别影响身体的健康，所以在日常生活中一定要做好防范。生姜切成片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姜丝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剥几颗大蒜，大约3-4瓣就可以啦。大蒜不仅是我们厨房中常见的调味料，可以去腥增香，还是一种很强大的药用价值的天然植物。它含有丰富的大蒜素，还具有抗菌、抗炎、止咳、化痰等作用。尤其是对于咳嗽的人来说，大蒜就像一剂良药，能够帮助他们迅速的缓解咳嗽症状。大蒜不仅是我们用来做菜的调味料，它还能活动我们身体里面的气，缓解咳嗽。搭配冰糖的话，它是归肺的、脾经的，有很好的滋润我们的肺脏，化掉肺脏里面的痰液，达到很好的止咳效果。大蒜里面也是辛辣的，是温性的，具有散寒的作用。在寒冷的季节里，喝上一杯大蒜水的话，能让我们的身体感觉到暖暖的，寒气都被驱走了。大蒜呢，我们每次不需要太多，3-4瓣就可以啦。把蒜衣给它剥干净，先切片，最后也切成像这样的碎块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个新鲜的橙子。人们常说咳嗽是万病之源，确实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不仅让人疲惫不堪，还严重影响喉咙的健康，特别是寒冷的冬天，这种冷空气带来的病毒侵袭导致咳嗽发生。而橙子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
它富含丰富的维生素和类黄酮，具有润肺止咳的作用。新鲜的陈皮，它富含陈皮油，能够起到很好的止咳化痰作用。我们将陈子的皮加热后，可以让它很好的释放出这些宝贵的成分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陈子皮用食用盐将它搓洗干净，这样能够去除陈皮残留下来的农药残留。搓洗干净，我们再用清水将它冲洗干净，再用小刀将这个陈子皮给它剥下来。今天我们用到的只是这个陈子皮，果肉呢，我们可以用来吃。这些陈子皮虽然经常被人们当成垃圾给扔掉，其实它的营养价值是很高的。陈子皮我们通常吃陈子的时候，可以把它保留下来，晒干，在日常生活中用来煮水喝，也能对身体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、咳嗽，保护我们的呼吸道。陈子皮中富含的维生素 C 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对于增强免疫系统、抵抗感冒和病毒感染有重要的作用。而维生素 C 还有助于减轻炎症，有助于缓解咳嗽引起的喉咙刺痛、有黄痰等不适的症状。紫菊皮还富含的纤维，对于促进消化也是非常重要的。纤维有助于减少便秘，保持肠道健康，同时还有助于降低胆固醇水平，维持心脏健康。橘子皮中的植物化合物和类黄酮还具有抗炎和抗氧化的作用，能够减少慢性疾病的风险。那看完这个视频，大家就不要把这个橘子皮再扔掉啦，其实它也是个宝贝。泡出来的茶水还有一股淡淡的香味，也非常的好喝。正常的情况下还可以搭配少许的菊花或者是红茶一起泡着喝，清香宜人。削好的这个陈皮就不用再清洗啦。接下来再加入1小勺的冰糖，搭配它们一起煮。冰糖具有补中益气、清热解毒的作用，还能起到和胃润肺的作用，特别适合治疗肺燥、咳嗽、口干、咽干、喉咙肿痛等作用。冰糖中富含的维生素 A 能够保护我们的呼吸道，提高免疫球蛋白，有效的预防呼吸道感染。尤其是咳嗽咳到喉咙非常的难受的时候，含上一块冰糖或喝上一口冰糖水，都能起到滋润嗓子的作用。接下来把这4种食材一起加入锅中，加入大约2碗的清水，扣上盖子，将它们煮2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趁着这个时间呢，我们再来清洗一根小香葱，这个根须也不要扔掉啦，把里面的泥土给它清洗干净。20分钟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盖子打开啦。再把清洗干净的小香葱加进来，焖上2-3分钟就可以啦。这些汤渣是可以捞出不要的，喝起来一点都不辛辣，有陈皮的香味，还有冰糖的甘甜味，特别的好入口，就连小朋友都很爱喝。尤其是咳嗽、感冒，给它喝上1次，感觉从喉咙到肺部立马就舒服啦。咳嗽第2天就消失了，嗓子不痛了，痰液也消失了，整个人都精神恢复了。在平时我们也可以隔三差五煮1次来喝，达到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